从沉默的忽然被灰色张让，你送我的白色白银盒多久未运转，山玫瑰凋谢中连我触动会刺痛，别捉住到最后我们不再能够成为谁的梦梦，在你的世界我随心出演，从躲不合群到能言善辩，感谢你的训练让掌声像个热烈，我躲不合群也不妥协，你演技太烈。